大家好，我是 Perfect 傀儡。今天我要教你们如何更换 TF2 游戏内的音效还有音乐。在开始之前，我们需要准备的有 Steam， 还有 TF2 和这个东西 GCF Escape。这个东西的下载页面我会放在资讯栏里面。首先，开网页到 pggo.tv 去下载音效，不一定是要用这个啦，不过我个人是比较常用。然后用法是把就是 YouTube 你要的那个音乐网址，比如说这个好了，然后我们就复制贴上，然后就截取你需要的片段，然后广告不要理它。不要。好，现在确定，放任何地方都好。就在这边。接下来打开 GCF Escape， 点左上角这个资料夹是汇入。这个时候你就需要找到你的 Steam 资料夹。像我就在 D 槽里面，然后不过通常预设都是在 C 槽，可以这样找：打开你的 Steam TF2， 按右键内容，本机磁碟，浏览本机档案，这里就是了。然后就打开这里，然后 Steam Apps、Common、Team Fortress 2。TF 资料夹，然后往下滑会看到这个东西。这个东西是类似压缩档的东西，然后里面会有音乐还有音效。现在打开。那假如你要改语音的话，就要打开这个里面都是语音。随便放一个，这个就是语音，然后这个是音效，像是像这些什么，这就是投票的音效嘛，然后每个资料夹会有对应的音效，所以只要知道资料夹名称是什么，你就大概知道里面有什么东西。MISC 还有 UI 是比较常用到的，因为它们包含了大部分的 TF2 常用音效，像是胜利啊、失败啊、僵局啊，还有什么集中音效之类的。假如我现在要改的是胜利，就要找对应的音效，然后就是在这里 ，MISC 这里，这些就是怎么讲呢？反正就是这几个比较特别啊，分别有 MP3 还有 WAV 的，但这是书。这个听起来也完全一样，但是保险起见，就是我们两个都要弄，然后记住你的这些资料夹位置，还有它的名字。所以我们音效就要有两种，
后如果你要改档的话，后面打它的档名就好了，确定。然后你要注意看它的档名是这个是 Your Team Lost， 所以我就要改成 Your Team Lost， 这个一样。Lost， 好了，那么之后打开刚刚的那个贴补资料夹，就是贴补资料夹这里嘛。然后呢，回去到 Team Fortress 2， 打开并资料夹，最下面有个 VP， 就是这个 VPK.exe， 这个等一下可能会用到。然后现在先弄个资料夹，新增资料夹，然后呢，我们要改的，它这个是 UMISC， 然后你这个就要重新命名，要先更正，要先扫的，然后里面用 MISC， 然后里面放你刚刚的那两个东西，然后呢，关掉刚刚的那个 VPK.exe， 这个直接拖过来，然后它就会在这边建立一个 VPK 档案，然后打开你的 Team Fortress 2这边，然后一样 TF 的 Custom， 这个直接丢进去，因为我之前有改过，所以我这个要先拉出来，拉进来。但是如果你之前有改过的话，这3个档案就是反正就是结尾是这个东西的，就需要删掉，否则它会冲突，导致你的游戏音效直接变回预设的，所以你改了也没有用，这样子，所以要删除，确定，就这些就留着，然后这个，当然你可以用另外一个方法，就是用资料夹里面直接放音档这样子，不过我是不建议。就是它的成功率比较低。那么这一次的教学就先到这边结束，希望各位喜欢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按下订阅键，还有小铃铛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